青鱼30斤左右，连用还是青鱼，这直接用无人机看鱼。哇靠！看见鱼了吗，兄弟们？看见没有？这些密密麻麻的都是鱼。我的个乖乖，翻白肚了，看没？把它缩小，咱们再降低一点，不要怕，不要怕，往这边飞一点，飞到前面，好飞。看见没有？翻白肚了，翻白肚了。那边有大草鱼。一波看一下大草鱼，是草鱼还是什么鱼？草鱼，那清波、草鱼，什么鱼都有。这下面鱼蛮多的。哇，这谁？哇，一群的。对，这下面一群的鱼。这个是大江梅瑞克2，大江。对，无人机在降低。我的个乖乖，兄弟们！这里是一条青鱼吧？青鱼啊，青鱼，看没有？至少30家，没有20家。哪里？这里啊，看见没有？哦，对，青鱼。他妈的，有鱼吗？有鱼啊，好多啊！你看，这个地方，对，上面还有啊，我飞上去看一眼。你们是骑行到这边玩的是吧？对，你是哪里的？我是上面百德的，你们是哪里？真风的。无人机在飞到上面，上面有一群鱼。哇，这一条大的，兄弟们，这一条大的。哇，这什么鱼啊？无人机在，也可以撞山上去了。好，就这里，镜头往下看，兄弟们，我靠，看见没有？好大，真的太大了，这是军鱼还是草鱼啊？这里还有翘嘴，对，翘嘴，这是翘嘴。咱们慢慢缓慢飞行，往上面看。哇，这下面大卤鸭绝对安逸。前面还有一群，这里还有一群兄弟们，这里绝对要暴富啊！看见没？这边全是鱼。这图片都看得到嘛？你刚才这个至少一条都是20斤、30斤的，看见没有？黑压压一群。大老虎也不好吃，哪几过瘾啊8斤左右的明显现象就是草鱼哇。是的，青鱼30斤左右，连用还是青鱼，这直接用无人机看鱼。哇靠！这份咱们打小，找无人机靠近一点就行。牛，太狠了，这是翘嘴，看见没有？翘嘴。哎呀，太狠了！无人机找鱼就是不一样啊，兄弟们。嘴巴是白色的，这个一看估计有点像那个花鲢，对，这个是花鲢，确认的，这个是花鲢。哇，看见没有，兄弟们？这上面呢就是一片的鱼了，真狠！咱们去不了的地方，无人机可以代替咱们去。我在哪里看的呢？给你们看一眼。我在这个桥上，看见没有？以前下面可以下去的，现在呢不让下了。以前我们经常在下面洗澡的，现在不让下了。咱们回过来看一眼这边特别鱼种，
好，就这边甩个弯，给你们看一下翻白肚的，看见没？翻白肚的鱼仔，鱼仔在石头这边窜，看见没？咱们看完鱼呢，咱把无人机飞上去，给你们看一下，上面呢就是我平时钓鱼的地方。咱们无人机飞高。哇，我还没发现呢，这里有个好回湾了，兄弟们！荒野探钓102天，这里发现一个好回湾，还有一艘渔船。这不是渔船，这是观光船。看见没有？这边呢就是有人在这里抽年佣了。我刚才车从他们上面这里路过了，一群人在这里，咱们下去给他打声招呼。各位老哥，不要忽略我。耶，一群人在这里抽年佣。他看见我了，看见没有？经常抽到20家、30家的年佣。这个位置，他车是停在上面的，给你们看一眼。车是停在上面这里的，这里一个车。咱们看一下，我刚才就从这里过来，车就停在这边。1、2、3、4、5个车，车就停在上面这里。这个地方呢，经常断竿断线。看看这几个回弯，咱把无人机飞回来吧，没多少电。行驶在这种路面，有没有天空之镜的感觉？兄弟们，真的是爽啊！这里有个车抛锚了，是吧？应该是抛锚了，真爽啊！我的草原，我的马，我爱咋耍就咋耍。垂直接近800多米的花江大峡谷，兄弟们看一眼。我现在无人机高度是200米，这边呢正在修建的是世界第1高桥——花江特大桥，看见没？横跨整个北盘江，目前呢没有哪座桥能超越它了。那边隧道穿出来，穿在这下面，真狠。这上面呢就是风力发的，每一颗都是造价1000多 W 啊。一片叶子据说就是200、300 W， 真狠啊！贵州不是没有钱，是吧？只是我拖累了大家，嘿嘿嘿，开玩笑的啊。